白道，我操你妈的！我连台湾政府是谁我都不知道了。兄弟，这个刘大哥，我这首歌我真的不太会唱。对啊。刘大哥，我这首歌真的不会唱。我今天说真的，我今天真的熬夜了。我跟你讲，我6点多哈，我开直播给你们看。我真的6点多我要上班哈。那现在时间来到4点27分哈。4点27分哦，我他妈的，我等一下再拿酒回来喝，我就陪你们到早上，我再去上班。啊，你们在说我会干你的不？我有去上班不？我有在赚钱不？哎，我这人有帮的不？做兄弟，我今日有一个人去通不？我有去不？一句话就好啦，剩都免讲。输啦就永远就输啦。后摆输啦就莫得假老大，莫得假老婆，莫得假兄弟。搬啦就莫得干你娘的假兄弟。我即摆甲你讲，我即摆讲，我袂兄弟，我做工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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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即摆甲你讲，我做工仔。但是你别干你条死摆，你别袂爽起来，啥物人都共款。我来讲我这个人很低调的，我这个人非常低调。我是爱开直播，爱开讲，爱你俩，爱唱歌爱你俩我们唱一下朋友好不好？唱朋友好不好？我们唱朋友好不好？我们唱朋友唱一下朋友好不好？刘大哥，这首歌我送给你的我唱一下朋友，这兄弟兄弟，你说不要走，至少你还有我。兄弟，你说不要走，你真的还有我。兄弟，你说有来有哭，告诉我人的范围一定会照顾你。这首歌是朋友，我觉得来看我直播的大家都是朋友，我也没有想要去树立敌人，然后想要得罪谁有一些开一些假账号的分成的我不管了线上真实的朋友那我真的是很感谢你们，真的是很感谢你们那也谢谢这个刘大哥送我一个这么好的音响那我可以这样唱歌发泄这样子真的谢谢刘大哥，谢谢你还有一些真的关心我的兄弟朋友南北里路的真正真多起来就感恩的，真正小弟就感恩的。风也过，雨也走，有过泪，有过错，记得坚持什么，爱过才会懂，会寂寞，会回首。还有梦，还有你在心中。朋友一生一起走，还有不再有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一杯酒，孤单过。我说真的，因为这字幕有点太小，因为我眼睛有点花花的我眼睛有花花的，我眼睛有花花的，我真的是看不太清楚了，我没有在背歌词的，其实我不太会唱歌啦，我只会喝酒啦，比较做一些静态的活动，我平常就是可能就运动、睡觉、吃饭这样子而已，我没有在练歌，我也不太会唱歌，我只会喝酒，我不管我去酒店，去卡拉 OK，啥，我干那遐啉烧酒尔啦，我只也我啉卖啦，我即摆甲你讲啦，我真正我只也我啉卖啦，